这种东西是好像没有得选的，不是？我个人是还好，应该可以。如果是在谈恋爱的时候就已经是能够相处了的话，我个人是可以跟 adults 一起住的啦，因为我不想要 ditch 他们。如果父母还是自己有能力的时候就不需要，可能以后行动不方便了，我是一定要接他们回来住，最好是不要，避免有一些婆有一点那种争执还是什么，最好不要，因为身边的很多例子都是不好的 example。自己住，尽量避免婆媳问题。I think it's good to have space。有谁有的选，还会选跟家公家婆住嘞？你自己住的话，肯定比较都是那些自己的空间啦。如果是有的选，会自己啦，比较多自由。好像只要他们在的话，我会觉得好像一个负担这样子。当然是自己住哦，还是需要自己的 privacy， 自己的空间。自己住，有一点距离，让关系更加美好。相处上的矛盾，不要约束我，对我的生活方式挑三挑四这样子，会更加好，因为知道对方缺点都没有这样多嘛。如果你在一起没有争吵，自然是会 improve 的啊。如果你在一起是吵架，他肯定是你分开住会比较好一点。分手快乐，祝你快乐。I think you will improve, but 再看哦，那到时候才 soft balance out both sides 啊。应该会，因为毕竟住在一起会产生很多摩擦嘛。我觉得会比较好，因为可以免掉很多 conflict 啦，因为没有住在一起嘛。